月你去给我逮。你小子，外面那么大太阳，姥姥到哪里逮？隔壁家的鱼做的好看又好吃，你肯定不会做。你小子，姥姥做的还能比他差呀？你等着，姥姥给你上一课。姥姥，你还会钓鱼啊？你看得清鱼漂吗？你小子当姥姥什么都不会是吧？姥姥，你的屁可不这么吹的。你小子一边玩去，别打扰姥姥。姥姥，鱼上钩了，快起来。哇，小外甥，看鱼好大呀，快来帮忙啊！走，回家去。姥姥，做鱼还要放西红柿啊？这你就不知道吧？姥姥做的可好吃了。姥姥，你怎么把鱼切成这样？还能吃吗？你小子不懂了吧？你没见过的多嘞。姥姥，你做的比隔壁家的好看多了。你小子又想吃了吧？呀，快来看，姥姥给你做什么好吃的了？哇，姥姥，这好像松鼠啊。嗯，姥姥，这好好吃啊。